习近平总书记指出，一个社会幸福不幸福，很重要的是看老年人幸福不幸福。我国社会老龄化程度越来越高，一定要让老年人有一个幸福的晚年，要大力发展养老事业和养老产业。Hello， 大家好，我是齐笑天，谢谢大家捧场。从今天开始，我们把美国热搜节目拆分为手机中国和外媒看中国两个节目，这样我们就可以做到每天一更，每天都和观众朋友们见面了。希望新朋友有一键3连，多多留言、点赞加转发，让我们这个从零开始的频道早一些发展壮大，让你喜欢的声音传播得更远。谢谢大家。全民记者手机记录中国，让我们从墙内网民拍摄的社媒视频和截图还原一个真实的中国。在开场视频中，央视主持人说，习近平指出，一个社会幸不幸福，主要看老年人幸不幸福。在习近平的新时代里，在各大中小城市的广场上，确实生活着拿着比年轻人辛苦打螺丝还高的退休工资的体制内退休老人，他们的生活幸福而荒诞。耄耋之年，穿着白衬衣，扎着双马尾，戴着红领巾，歌唱着给了他优厚退休待遇的党国，真是让人起一身的鸡皮疙瘩。不知道他们是怀念自己文革时的青葱岁月，还是想着返老还童，回到少年，让上天再给他们100年。推着网友评论说，全是共匪家族的退休老干部。下面视频中，体制内退休的一对幸福老太太，不知道是在玩哪种 cosplay， 同样白衬衫、双马尾、红领巾，给一群穿着军装的老头们献红领巾，行少先队员礼。只是这些老头穿的军装，既不是红军、八路军、新四军，也不是解放军、志愿军，倒是有些像国军。预备，献红领巾。这位推特网友留言说，他们年轻的时候敢用皮带把校长和老师打死，他们不后悔也不忏悔，因为他们是听毛主席话的革命小将，革牛鬼蛇神的命。同样，我们也可以套用一下习近平的金句。齐笑天指出，一个社会幸不幸福，主要看老年人幸不幸福。看老年人幸不幸福，不能只看城市里面退休的那一小撮体制内退休老人，占人口绝大多数的农村老年人，每月100把块的养老金，生活很是煎熬。6月9日，陕西渭南，一名老人住在破旧的土房里，吃着发硬的馍馍。老人称他有颤病，也就是帕金森综合征，眼睛也看不清了。看到有人带东西看望自己，老人感动到下跪。你吃的这是馍啊？这是啥馍？黑馍，我不敢笑话，不敢笑话，不敢给人说啊。这娃，说不敢哭，不敢哭，不哭啊。平时跟你走就吃得了。慢慢走，慢慢走。慢慢走了，身体哪块不没事？我咋看愣着打针了呀？就是个战病吧。皮子咋了？都是摘了。这等我吃不到的蛮子大的，吃药的。我娘还没亲。啊，不哭。我也不想拿什么药都哭他了，我自己我说还不敢跟你说，我说是怕人笑话。身子挂面还有一把子，有的人家给我拿去的，给我的，我就是这个战病人笑话，这拿不敢，有人不敢起来。我给你拿一点这东西，你够就吃一吃。哎呀，我说谢谢我对不起你。你这年龄连我亲婆年龄都差不多啊，那我这。你就把我当孙子啊，孙子看婆那是应该的。我被你夸哎，那不敢。照看你那个娃子出去挣钱去了。伢说上来挣钱。也没得手机，也联系不上吧？有手机没？没得，我以前
这个那什么打电话，人家也打不通，我也没这手机。此情此景，让我们重温习大大的重要指示。习近平总书记指出，一个社会幸福不幸福，很重要的是看老年人幸福不幸福。习近平在今年两会上皇恩浩荡，将城乡居民基础养老金最低标准将再提高20元。6月10日，国新办举行新闻发布会，财政部社会保障司负责人葛志浩再提此事，希望刁民不要忘了谢主隆恩，支持提高基本养老保障水平。国家财政承担的城乡居民全国基础养老金月最低标准再提高20元，退休人员基本养老金也将适当提高，支持提高基本医疗保障水平。基本公共卫生服务经费人均财政补助标准进一步提高，达到每人每年99元。城乡居民医保人均财政补助标准再增加30元，达到每人每年700元。葛志浩司长说的城乡居民虽然有个城市的城字，在中国的政治词汇中是特指二等公民、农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他在说退休人员养老金时，只是说也会适当提高，但没有说金额。退休人员的工资是农民基础养老金的30-40倍，这次调整应该不是也增加20元。这让我想起了当年投奔延安的左翼青年王石卫，他看到延安的干部服和各种级别的小灶，且杂文指出偏安西北的共产党一分三色，十分五等，打破了所谓共产延安的神话，于41年7月1日被秘密处决，砍杀后掩埋于一口枯井中。王石卫时年41岁。中共的这种等级制度是来自娘胎的。由中国政府巨额补贴而疯狂崛起的中国电动车行业，2025年5月份进入多事之秋。先是在5月底，长城汽车创始人韦建军首先对龙头企业比亚迪发难，称其为电动汽车的恒大。接着，各车企推出0公里二手车去库存策略，被官方约谈，整个行业渐渐透露出颓势。全国企业破产重整案件信息网6月13日更新信息显示，哪吒汽车关联公司合众新能源汽车股份有限公司破产审查案件有了新的进展。而在2天前，6月11日晚上，上海红星美凯龙总部哪吒汽车办公室，大批被欠薪的员工们围堵董事长方运舟。是你就直接做申报，聊一聊，你再选3个人出来。你现在公司一起做过事，现在还变成这样干嘛？那你们刚开始来招别的人干嘛？工资不发，然后完了搞得还有点员工啊，你该给的给，该什么呀？怎么做？什么态度？什么态度？张明志？该什么什么呀？关在我们外面，这个。我们在开会啊，谁是关在外面的？那你现在不简单吗？这样出来，大家出来说，不要吵，还钱！有的时候也不是合众跟我们签的，不要叫，你们没有身份，别动手，别动手，我再说一遍，不能跑，找新的，不能找事情的啊！别动手，别动手！啊！哪吒 CEO 遭遇到的围攻，很像去年底极越电动车破产时 CEO 夏一平的遭遇。同样是5月，比亚迪突然开始打价格战，之后被官方约谈。中国电动车的底价内卷策略导致的质量问题一直被消费者诟病。6月10日，网友吐槽，刚买1年的比亚迪新车，方向盘就掉皮了。推着网友留言说，正常的很，中国电车现在就是用快消品的标准造的，给你多开几年，怎么粗见内需呢？方向盘掉皮只是观感不好，这辆比亚迪的毛病可以把车主折磨疯。6月15日，广西博主吐槽，时隔2个月，比亚迪汉再次发出不明刺耳声。博主表示，关机就没了，开机马上就响。再次发生了引爆啊！
再次发生了，这就是比亚迪的质量。关机以后就没了，然后开机呢？对着网友青丝老师幽默地说，估计车主发布了一些反党言论，被比亚迪智能汽车及时提醒了。这位博主发动自己的比亚迪，没有发动机的咆哮，只有刺耳的电子蜂鸣声。下面一位网友花了7000元购买了一部华为手机，但却出现了严重故障，设备持续发出类似发动机的噪音。华为 Mate 60 Pro，7000块钱买个手机还送发动机，太良心了！笑死我了！听听这发动机的咆哮声，我靠，自带 V8，自带 V8，太猛了！这什么玩意儿？发动机键，这就是发动机键吗？推着网友讽刺地说：“这是柴油发动机还是汽油发动机？良心啊！手机里都配上内燃机了。不论是打价格战还是搞0公里二手车，都是为了消除库存。”下面几条视频可以直观感受比亚迪等车企的库存规模有多可怕。天津有个地方啊，你们看这什么东西啊？这都是汽车，卖不出去呀，车。看看多少辆车，你们看一看，多少辆汽车啊？多少车？看看多少车啊？这是生产出来的车啊，等着卖呢。你们看看多少啊！6月11日，重庆九龙坡石桥铺露天摩托车停放点发生火灾，大量摩托车和电动车爆燃，现场浓烟滚滚。网传火灾起因是一辆电动车自燃。炸了！哇，滑手大上，下面摩托车站起来了。哇塞，好大的火！不得了，等会儿要爆炸，可能。哇，那咋子了哟？好吓人咯！哎呦，得爆哦，听得。这位推着网友评论说 ：“GDP 全靠大火，使劲烧就完事儿了，让你们不消费。”以上就是今天为大家准备的美国热搜的手机中国版的全部内容。欢迎大家留言、点赞、评论，这有助于油管的算法推荐我们的节目。也请大家加入我们的网友爆料交流电报群，链接在评论区的置顶留言中。我们明天的美国热搜外媒看中国节目再见。